咳到。对啊，是我也有那种裂开是干咳，如果长期的话，有可能是非常致命的疾病，有可能是肺癌。觉得怪怪的，去诊断的时候，大概有85%的人。对。混搭清洁剂马上送命。这个漂白水不要跟酸的，比如说刚刚提到的这个东西在一起误用，会产生致命的毒气，毒气马上中毒会死亡。这不是我不做家事。痛哎，他咳到有腹肌耶。对，以前我得过那种百日咳，就是3个月一直咳一直咳，然后每天咳。你得过百日咳哦？好流行哎。因为百日咳小时候才听到的。因为承认百日咳有，因为很多原因。所以你是这样练出来的，6块。因为我高中真的有裂开了，然后就整个瘦啦，那个因为肌肉都出来，然后就瘦了。真的有很多小朋友，尤其像在这个季节，他咳是很厉害的，可孩子不会讲，他会来看诊的时候，他说他肚子痛，对，他喊他肚子痛，可是其实是他肺部在喘。而且我有一次还咳到吐，用力的啊。咳到吐，对，我跟你讲，我不夸张，因为我那时候就是睡觉没有办法好好的睡，就是你只要一这样稍微躺一点点，然后你就会半夜就会起来干咳，而且那个咳是咳很长，咳很久，就咳到眼泪都会出来这样。我有一次就咳，然后咳到不行，我就一阵子。就突然间就觉得很想吐，我真的去吐了哎，会吓到，对，会咳到没有东西，也有人咳到肋骨断掉，对啊，是我。不是断掉，也有那种裂开，是真的有人断掉。反正因为老人家骨质比较疏松，然后他咳的时候一用力，他能整个横膈膜用力拉扯的结果，就整个肋骨就断掉。好难想象哦，激动的。那要是长期干咳，还有什么可能的疾病的征兆是藏在里面？其实干咳如果长期的话，有可能是非常致命的疾病。哎呦，有可能是肺癌。而且肺癌被发现，就是等到觉得怪怪的去诊断的时候，大概有85%的人都已经是末期。对，然后通常这个情况的人存活率不超过1年，大部分的人能够存活超过5年的不到1成，所以其实它非常严重，而且因为它症状非常不明显，因为肺癌的症状基本上就是咳嗽，然后人有可能会慢慢消瘦，所以刚刚蚂蚁讲的症状很可怕。可是最近有瘦吗？最近胖了，没事了，因为这有可能即使是30-40岁的人都有可能会罹患肺癌，然后尤其是因为最近，因为现在大部分的城市里面都是车辆污染非常严重啊，然后或者是说有抽烟啊，有抽烟习惯的人啊，肺癌的发生率是其他人的10倍到15倍。然后如果说你居住的城市空气污染非常严重的话，悬浮粒子每超过1%，肺癌几率是又提高14%。那如果说肺结核它是比较古老的疾病，但日本还有。台湾也有，全世界都还有，台湾是日本的3倍。我叔叔就是有得肺结核啊。对，肺结核治得好吗？现在的药物做的还不错，就是它现在的服药性不是像以前那个肺结核很盛行的时候，卫生所会到你家监督你吃药，一次就是1把，对，一次就是1把。现在被隔离吗？要被隔离啊，而且开放性的才要被隔离。那如果说是痰没有感染性的，就不用被隔离。人家通常治疗几周就变成非传染性的，你就可以不用隔离了。曾经南部有一个医院，就某一个人得到，整个 station 的7个医生都得到。对，然后你如果有一个人开放性肺结核，你跟他坐飞机坐十几个小时，就几个人就得到，坐他旁边的人。肺结核可以传染给15个人，对，平均来说。然后所以说有时候我们坐飞机，我看人家咳嗽，就觉得你要不要戴口罩？对，就要有公德心，真的。这会当下得吗？还是说像我叔叔他就是有得肺结核，然后治疗好了，然后大概长期大概有10年左右，然后
我爸爸就得了。这个病大概有5% 的人会刚开始就发病，然后剩下95% 的人，因为结核菌它不是那么容易激起身体的免疫系统去对抗它，然后甚至我们身体会有一个就是会在它周边产生一个肉芽组织把它包起来，然后里面会有点坏死，但是它就它就在那里，比如说在肺部，然后比如说等了你10年20年，因为没有完全死哦，对，那等了10年20年身体变差哈，或者是说你可能这家伙命还蛮长的，器官移植，对，他非常的认命，而且是去看的时候真的被隔离呢，他就吃大概在那隔离病房1个月，然后吃药，然后之后医生说你可以出院的时候，他才可以出来。当然，还有一个就是躺到床上就开始咳。对，其实刚刚思佳的那个有躺在床上咳，我自己曾经在3、4年前发生过这样的状况，就是我只要一躺下去，没多久一直咳到我觉得怎么会这样子，好奇怪。对，然后可是我又觉得我不像气喘，因为我好像有东西喵喵，这样就会好像快睡着就咳醒。后来当然先去看耳鼻喉科，然后后来我的喉科医师还蛮有警觉性的，他就跟我讲说，你这样感觉起来应该是要看肠胃科。为什么？因为我是胃食道逆流造成的。我只要一平躺啊，因为胃食道逆流，胃酸就整个烧到我的喉咙，我就没有办法，就一直咳，就会咳很长的一段时间。哎，起来坐一坐，好像又好一点。然后继续睡，一躺下去又开始咳。后来我根本不用吃止咳药，我吃个制酸剂，我就咳嗽就治好了。吃一个一定搞定。总之还是去看医生就对。对，没错。那张医师，那个咳的时间不一样，生的病也不同。那这边一个图先给大家做简单的参考。我们先讲夜晚咳好了，因为大家比较容易接触到的就是夜咳。那夜晚咳第一个就像那个嘉丽姐讲的，这个第一个胃酸逆流。胃酸逆流来讲的话，第一个它也是长时间。那这样的人，譬如搞超环呢，睡不好的那一种，他们也特别容易胃酸逆流，或者是说你特别发觉你今天有吃宵夜的状况，你就会特别咳嗽的。那长时间下，它有可能会连带有点沙哑的症状，然后连他的声带也会受损，然后在长时间，他可能连白天也会咳，就造成了慢性咽喉炎。第二个就是这个鼻涕倒流，好，他去看耳鼻喉科嘛，很多我们打开咽喉，他前面真的都没有，你问他说你有没有鼻塞，他说没有。有没有打喷嚏啊？他也觉得说还好，可以打开咽喉就发现一道鼻涕挂在他的咽喉上，所以这个症状比较明显。他的夜晚咳，他是一躺下去就咳，好，通常这清理干净之后，他咳嗽就会缓解。那另外就是气喘，很多气喘的孩子啊，也都是会在半夜的时候咳醒。我们刚刚讲到的心脏病，心脏病它初期的症状，如果白天还没开始这样喘的时候，它可能也会在晚上，因为你晚上你躺着的时候，你的心脏回流的血液会比较多，所以一开始白天还没喘，它可能在夜间先夜咳的，心脏病也是有可能。是，然后另外就是呼吸道会很小很小，呼吸道会缩小，所以真的很难气喘呼吸哈，对，会很不舒服。那干燥症是什么？太干了。干燥症的话，其实它跟慢性咽喉炎两者都是有关系的。那干燥症原因有很多，有的是因为免疫机转的问题，去攻击了我们一些唾液腺等等的，造成你的唾液腺的，不管是说你唾液腺功能不好，没有办法去分泌这样的口水，或者是你是唾液腺阻塞的，口水没有办法正常分泌的话，他就会常常觉得说，我喉咙有一个东西，他们最常跟你讲说，我的痰卡在喉咙上，咳不出来，我一直咳。有可是你会不会觉得说，怎么会有一个东西粘在那边，或你清不出来呢？那种状况其实都是因为这种干燥的异物感。我们有时候会讲说隐球症哈，好像有一颗看不见的球塞在我的咽喉里，要咳不出来，要吞。原来你们两个都是干妹妹。不要那么人身攻击。那不定时咳就比较恐怖。不定时咳比较可怕，因为不定时咳的话，代表你真正问题其实真的是出现在你的肺部，你的肺部是持续有一个病灶在的，所以你不管什么时间都会咳。那这边有一些高血压的药物等等，有可能造成这些不定时的咳嗽，或者说异物塞住。你可能在某一次呛到之后开始持续的咳嗽，那可能因为我们之前帮孩子做内视镜，我们在他们的气管里面，我们夹出各式各样，包括小乐高啊，小乐高。
鸡骨头啊，然后花生豆啊，什么都有，就是异物呛入的，对，异物呛入的也会，然后再来就是像我们刚刚讲到的肺癌等等都有可能的。好，那在那个中医来讲啊，这个我们要讨论就是民间的秘方冰糖雪梨，还有是麦芽糖萝卜泥。这是治咳嗽的吗？冰糖雪梨其实就是水梨，然后炖冰糖这样。这我们家常常做，就冰糖中间要挖掉吗？可以不用挖掉，你就是整颗下去炖，然后吃旁边这样就好了。还有一些中药吃了以后对咳嗽，尤其是干咳，而且是长期的干咳比较有效。然后像刚刚那个张医师，可不可以讲是润肺的？对，简单讲就是润肺。它像因为你干到不舒服，像刚刚张医师讲，你说有痰卡在那里，或者是说像主持人还是那种播音员，他们要一直讲话，还是当老师的，他们就可以吃这个保养喉咙。对，然后那个什么，有一阵子像我很常咳嗽跟声音不好的时候，我有吃那个梨膏，就也是像这样冰糖。是要加热之后才会有效，你梨只要加热过之后，因为水梨在我们中医来讲它是寒性的，然后其实会有到要咳嗽的人，其实通常身体也不是多热，那所以要炖过，把它的寒性稍微去除掉之后，比较温和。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就是麦芽糖泡那个白萝卜，那萝卜也是寒性的，对不对？直接泡下去。就是萝卜先削成丝，然后麦芽糖淋上去，然后隔一阵子之后，它会有一点出汁，就是白萝卜的汁会出来，那可以只喝那个汤就好。不用吃那个对。可是因为白萝卜也不要吃，白萝卜可以不用吃，因为这时候会连皮一起削，然后纤维还蛮多，吃完其实很饱啦，喝汤就有效。所以这个有麦芽糖啊，对，然后但是这个是对于喉咙有一点干热的人会更适合，因为白萝卜这个没有煮过，所以会更寒一点。然后像有一些人是喉咙刚开始在喉咙发炎疼痛的，也可以吃这个。